美国国会众议院外交事务委员会通过2项议案，其中一项旨在确保东突厥3地区的强迫劳动产品不能进入美国市场。另一项谴责中国当局针对维吾尔和其他少数民族和宗教群体的种族灭绝行为和反人类罪行。尽管中国当局试图掩盖其暴行，但越加清晰的是，针对维吾尔人、东突厥散人民的持续虐待已构成了日内瓦公约对种族灭绝的定义。众议院外务委员会主席、来自纽约州的民主党人格雷格里米克斯在委员会审议会议上发言说，防止强迫维吾尔人劳动法为委员会的回应进一步增加了实际威力。米克斯众议院继续说，这项法案将禁止从东突厥散进口货物和商品，并对中国少数民族执行强迫劳动的官员施加制裁，同时呼吁制定外交战略应对该地区强迫劳动的问题。该委员会首席共和党成员、来自德克萨斯州的迈克尔·麦考尔在审议会致辞时出示了一张照片，并说道：“这正是现在真实发生的中国景象。你现在看到荧幕上的这张照片，显示了种族灭绝的恐怖真相。”麦考尔说，数百名维吾尔人被带下火车，戴上镣铐，蒙上眼睛，被带进拘留营。中国的集中营和强迫劳动政策已粉碎了东突厥散的家庭，当局迫使数千名维吾尔像奴隶一样从事廉价劳动力的工作。从中国在社交媒体平台上分享的视频显示，来自东突厥散的某个地区的20到25岁之间的年轻女孩被带到中国各省进行强迫劳动。在另一段视频中，其中一名被强迫劳动、拿着家庭照片入睡的女孩子的图像，揭示了东突厥散的最新情况。台湾跨党派立法委员会成立台湾国会维吾尔连线，响应世界民主同盟国家谴责中共侵害维吾尔人权。由台湾无党籍立法委员会林昶佐发起，已获得30多名跨党派立法委员会参与的台湾国会维吾尔连线，23日在台湾立法院宣告成立。他们高举手中字板，高喊人权台湾、自由维吾尔、抵制新疆棉口号。世界维吾尔大会主席多鲁坤埃沙通过视频致辞时指出，中国以骇人听闻的方式破坏维吾尔人，感谢台维连线让更多人关注此事。过去他曾在2006年访问台湾，然而2009年中国施压后，他就无缘再访台湾，盼未来有机会再次来台。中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23日在北京与美国智库对外关系委员会事项交流时表示，美国仅因实行民主的方式不一样，对中国扣上威权专制的帽子，本身就是不民主的表现。王毅指出，最近有论调将中美之争渲染为民主和威权之争，以意识形态划线，将世界各国标签化。但是民主不是可口可乐，美国生产原浆，全世界一个味道。在谈到台湾时，王毅表示，打出美国的台湾牌是在玩弄火，并敦促美国严格遵守一个中国原则，履行3项中美联合声明中的承诺。至于维吾尔人问题，王毅说，所谓种族灭绝、强迫劳动是出于政治目的的捏造的天大谎言。美国总统拜登24日认定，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奥斯曼帝国境内大批亚美尼亚人惨遭杀害事件为种族灭绝。拜登当天在一份声明中说，美国人民向所有在106年前的今天开始的种族灭绝中丧生的亚美尼亚人致以敬意。他还表示，美方此举不是为了指责一方，而是为了确保已发生的事件不再重演。拜登是首位认定该事件为种族灭绝的美国总统。在拜登之前的2位美国总统特朗普和奥巴马在就职后的声明中都使用了亚德里亚海德莫茨一词，在亚美尼亚语中的意为大灾难。自1993年克林顿以来，美国总统每年定期就1915年事件发表书面声明。
1915年的事件经常用诸如大灾难、驱逐出境和屠杀之类的词来形容。另据土耳其外交部当天发表的书面声明，土方对此表示拒绝接受，并给予强烈谴责。土耳其外交部长乔乌什欧卢说，拜登的表态没有学术和法律基础，没有任何证据给予支持，将破坏两国的互信和友谊。声明呼吁拜登纠正这一重大错误。土耳其外交部召见美国驻土耳其大使，就亚美尼亚种族灭绝的声明表达强烈回应。